Fnclab 首组主人公公开，李洪基柳会勝合作发新曲。BNT 新闻讯，韩国乐队 Jerlin 成员李洪基和 Fnclab 成员柳会勝将作为 FMC 音乐平台 FNC Black 的首组主人公，在八日发表新曲。FNC 娱乐四日公开了 FNC Black 的首组主人公李洪基和柳会勝两人合作的新曲 Still Love You 将于八日下午六时韩国时间正式发行。Still Love You 表达了无法忘记曾经爱过的女人的心痛之情，李洪基充满哀切感的声线和柳会勝的六段高音在这首动人抒情曲中实现了完美的融合。另外 FNC Black 是 FNC 娱乐全新推出的音乐平台，将通过不同风格的合作展现歌手们的全新才能和魅力。王荣文 FNC 图。